they accused of a crime in regarding the recent developments of civil unrest? 那么中国对改善中方关系是抱有诚意的，那么双方也有一些接触，中方愿意继续本着建设性的态度来同梵蒂冈方面的进行对话，以继续探索和改善两国关系的途径。那么我们也再次要求梵方在台湾问题上，在中国的宗教问题上要采取正确的立场，以为两国关系的改善，以为两国关系的最终的正常化创造条件。处理这个东土嫌犯的问题上，中国的天主教自选自圣主教呢，已经这样的一个做法已经持续了半个多世纪。那么几十年来呢，中国的天主教已经自选了自圣了170多位主教，这些主教呢为中国教会福传事业的发展做出了历史性的贡献。那么这里想强调的是呢，就是这些主教都是中国的天主教自选产生的。那么从中国政府来讲，中国政府基于对宗教信仰自由的尊重，对中国的天主教自选自圣主教，我想呢也是尊重的。所以在这个问题上不存在一个中国政府干涉这个宗教的问题。Choosing the bishops is done in the 所以呢我们也希望梵蒂冈方面停止干涉中国的内部事务，尊重中国天主教会和广大神长教友的共同意愿，不要再为中方关系的改善设置障碍。Word on the health of Huang Zhu.